牛蹄子是个好玩意儿啊，呃，也是我们草原上的一道美食，而且是特色美食。牛蹄子里边可是满满的蛋白胶囊啊，把它那是胶原蛋白，反正、啊、有胶胶原。 这马上好了，好、哎、嘞牛蹄子焯水，再放点葱姜。牛蹄焯好水了，放油，放冰糖，炒出糖色，放姜葱蒜，火了火了，呃，薯薯叶、干辣椒、麻椒，乱七八糟调料放。 放多儿姜粉，炒出酱香味儿。水，好，好嘞弟弟，嗯，牛蹄子下锅。最后一个再放点老抽，嗯。放老抽是因为给它点颜色。 颜色好看，嗯，黄豆粒那么大的大粒盐，放一把。弟弟盖上锅的概煮三个小时啊。好期待呀、啊，哥。那不挺好嘛。煮了三个小时的牛蹄子终于熟了。哇！呃、啊，骨头都快脱骨头了，快捞吧。嗯。十一上来了哥。那不挺好。这煮的正经烂乎啊。那不挺好，可好吃了。好了好了,好了，快上桌。嗯。 我这个牛蹄撒上这个蘸料，味道肯定没味了。来，我给你们切。哇，来吧，我来。嗯，真挺好吃呢。那不、啊、挺好？哥，我自己来。嗯，哥，感觉上来了。我自己尝尝。 牛蹄子这样吃，味道真美事了。嗯。嗯。哥，这玩意黏糊糊，粘嘴粘手。哈哈哈弟弟，嗯，这玩意可是满满的胶囊蛋白呀！我给你切一个，你看看。嗯。 弟弟，你看这牛蹄筋啊、哦，嗯，多漂亮！吃的时候弹牙呢，嗯，来，来，百思，嗯，Q Q 弹弹，嘎耳朵都,都不知道，那不挺好吗？来，我来，这可、個、是牛蹄筋呢、啊，嗯，这蹄筋正经筋道呢，嗯，自己也来个筋。 这都是筋牛蹄筋，牛蹄又有皮又有筋，我那和白菜特别爱吃，这不挺好吗？今天我们做这个牛蹄子吃，嗯，这个先两毛，嗯。哥，我帮你不让我难受。哎，这两好嘞，嗯，先刮一下这个，先刮一遍。 让我再聊，看着整洁呀哥。嗯，这个好好再聊一遍呢、啊、弟弟。嗯，来，刮完这个就差不多了。嗯，弟弟你去准备水。嗯，马上要洗呀、啊。嗯，弟弟用这个铁丝球刷。嗯，洗完就可以焯水了。嗯。 牛蹄有啥吃的呀？除了骨头就是皮，还不如吃手扒肉呢。牛蹄子也是草原一道美食，煮出来 Q Q 弹弹，挺好吃的。嗯。牛蹄子先焯水。嗯。再加点水弟弟。啊、嗯。放点葱姜。嗯。再放点草原六十度嗯。哎，好嘞好嘞，先焯水，我们进去喝茶。嗯 哎，哥，你怎么搞这么多手机？这不是一百多万关注了吗？我不得表示一下。朋友们注意了，这次我特意跟官方申请，拿出了一千台全新的苹果十三手机，都是全新正品带发票的，支持全国联保。不过颜色随机，数量有限，刷到就是缘分。为了公平起见，建了一个专属连接，置顶在评论区了，大家点评论区连接开抢吧，不要问我还有没有名额，连接能点开就是还有。哥，我也想要一个。 那你赶紧去评论区抢吧，我去看看牛蹄子。嗯，哎，这可炒好了。嗯，哎，好了。嗯，先放豆油。哎，油热了放葱姜蒜。好了好了，郫县豆瓣酱放，放多放点。好了好了，放辣椒干。好了好了。 煮叶、树皮，这个乱七八糟，调料放。好了，好了。哦，枪鼻子都向我上来了，倒水底的。嗯。焯好水的牛蹄子放。最后一块牛蹄子，放点冰糖。生抽、老抽一起抽点儿，给它点颜色。 再来点黄豆酱，再放一把煮入大粒盐，放一把，滴滴盖上锅的盖，煮它三个小时，嗯、行了，嗯，就，嗯，这味道可真美治了。天黑了，我们的蹄子熟了，嗯、这可卤好了，嗯、快捞出来吧。嗯，实际上的那个，那不挺好。 这是最后一个，嗯，来，快请我吃牛蹄，嗯，弟弟小姨子，快坐，嗯，开始吃吧。嗯、来，小姨子，你尝尝你姐夫的厨艺。哥，我自己来，嗯，嗯，感觉上来了不？ 嗯，这味道可真美味了。这牛蹄子软烂脱骨，嗯，骨头都快脱骨头了。嗯，嗯。牛蹄筋煮的不错，但是这个蘸料太辣了。牛蹄子上的这个牛蹄筋可是软绵绵、弹弹 Q Q 啊。 哥，干都,都不知道，那不吗？多吃点，这个就吃,了吃呀。嗯、我们的这个牛蹄再撒上这个蘸料，味道肯定没儿了。哇！起 咋又要吃牛皮呀、啊？牛皮做起来多麻烦！我都饿了，咱们吃手把肉吧，手把肉快。好饭不怕晚，你事儿真多。有好多牛毛挂掉，挂这个真解压呀。哥、嗯，我去打水。嗯。挂这个真解压，感觉舒服。这边好好洗洗。好嘞。拿进去焯水。嗯。牛皮下锅。嗯。先好好焯个水。 草原六十度放点儿，来，先把这水倒了。锅热了放油，好嘞。油热了放姜葱蒜，我来我了。我来出姜葱味儿，多把姜放点儿。好嘞，好嘞，完了。薯叶、薯皮、蔬果、乱七八糟调料放点儿，我来了。辣椒干儿放点儿。 我来，我了我来出枪鼻子的香味滴滴水，嗯，快水走。哎，停。好了，牛蹄子下锅，再放点冰糖。嗯，生抽、老抽一起抽点给它点颜色。好嘞，再放一把黄豆粒这么大的煮肉大粒盐，煮它三个小时就可以了。哥，好期待呀。那我挺好？先喝茶。嗯。 哎呦，和哪个女孩子聊天呢？还挺漂亮的。这是我在新域上认识的女孩，她也是我们这儿的新域，那是啥呀？就是个专门找对象的，里面都是咱附近周边的单身小姑娘。 各听各的好看，资料随便看，还都是真人认证的，头像就是本人。看到喜欢的不用加好友就能聊天，还能视频呢。关键上面女生都特别热情，我俩都聊一个多月了，还说下次来玩呢。你这手机上认识的靠谱不？当然靠谱了，上面都是真心找对象的。富哥的女朋友就在这上面找的，前段时间刚结婚，搬的可热闹了。真的假的？嗯。 我也听说了，他对象是城里的小学老师，家里条件特别好，长得漂亮又贤惠，他爸妈都满意的不得了。他那个模样和条件能找个这么好的，真不错呀。那你也抓紧，早点给女朋友带过来。那你要不也点左下角下一个试试，早点给自己嫁出去。那我可得好好挑挑、嗯。你们挑吧，我出去看看牛蹄子。嗯、我们的牛蹄熟了，嗯嗯哎、来。哇，十一上来了哥。嗯。 快点，姐夫！来，快上桌，我们的牛蹄先盖一下。嗯、呃，看谁上来了吧？嗯。哎，就这样盖好，以后撒,撒这个蘸料。嗯。好嘞，我们的这个牛蹄再撒上这个蘸料，味道肯定没质了。哇！好嘞，来，我自己来一个。嗯。 感觉上来了，那我挺好。嗯嗯，哥，这味道嘎多的味道，那我挺好吗？多吃。嗯，非常适合我的胃呀。嗯嗯，QQ 弹弹，非常有嚼劲。 嗯，这个煮的非常有嚼劲，嗯，这味道是真美吃了。哥，这牛蹄筋真好吃。嗯，牛筋牛蹄筋的味道才是味道啊。嗯，这牛蹄做起来麻烦，吃起来真好吃。嗯，牛蹄子好吃是好吃，但是。 凉了以后就沾手，嗯，粘、嗯、手这个，趁热吃。